大家好，我是阿天，今天是2021年10月23号，这个早上11点半了。那邪教剿灭呢，再过6天就会结束哦。然后今天是10月23嘛，所以说结束的时间在10月30号。那因为这活动是一个月一次，所以下一次开启的话应该是在11月1号吧。那剩下的时间呢，这个算是最后的垃圾时间，我们可以做什么呢？首先哈，我们先确认一下远征巡逻，这个每天都可以算巡逻一次嘛，大概是在现在目前为止到顶应该是5776一天哦，因为最多就是当你升到100级的话，你可以巡逻的领地数量是15块，然后最高的这个领地的等级就是6级哈，所以是5776。那5776呢乘以7，大概是6-7天好了，大概是还有3万多的这个积分。分吧，那因为是一周更新一次嘛，应该是在礼拜天更新哦。我们看远征物资，它刷新时间是20个小时，就是明天早上8点钟，也就是礼拜天的8点。那我们要买什么东西呢？首先哈，我现在已经存了32000嘛，对不对？那下个礼拜呢，应该又会就是每天挂的话，应该又会再获得30000吧，所以大概有60000哦。那有什么东西要换呢？其实这两个已经不用换了，因为场上已经没有其他的 boss 了。那打小怪的话呢，我们用组队这样子换来换去也都可以，所以要看一下说这样够不够、哦。那这一个紫灵魂石呢，一周只能换3次哈，所以是19000。然后算20000好了，然后这边是可以换4次，是48000，24800，10个是3000，是27000，然后这10个是3000，30000，这10个也是3000齁，33000。所以说今天的话我应该差不多就要把这个东西给全部都换掉，不然的话呢，下个礼拜应该是最后一次更新这个东西，这个积分我会抄出来哦，以账估应该是没有错啦。所以呢，我现在我就要开始买一买东西哦，把这些东西都给它买掉，然后下个礼拜，应该说明天开始呢，这个物资更新之后呢，大概还有6天的时间，我会再获得30000的积分，然后那就把它买一买吧。我大概不买经验值啊，以防这个算错哈。水晶是有远欠啊，因为你一直都是在卡那个水晶升级嘛，所以经验值的话还算是足够哈。那金币的话也换哈，金币也蛮重要的，因为金币再怎么样你都可以在那个四级啊去买一些这个魔法符石哈之类的道具，又或者是进阶水晶，所以金币也是很实在，尤其是像我们这样子比较没有在氪金的玩家哦。好，我们先把它买掉，好，这些积分都可以买掉，然后明天更新这个物资的时候你还要再买一个军旗哦，这一个礼拜可以买一次。好，那这样子花完了齁，我现在还有多少积分呢？看一下齁，积分我目前有还有22000哦，其实还蛮多的耶，奇怪哦，因为我这个紫色灵魂石我买完了啦啊，那这个也买一买好了，看来我的积分应该会多出来哦，这样子。好，我们把它买掉。那最后垃圾时间可以做什么呢？那就是跟之前讲的一样齁，就把所有等级高的地块占一占吧，这样子，然后就再拼一下排行榜。但是呢，这个游戏呢是你是可以氪金冲排行榜的。怎么说呢？你在远征犒赏令这个地方，那我们在排行榜这边齁，我们是依据远征经验值做排行的。但是呢，在远征犒赏令这个地方可以购买经验齁，所以你若是5级哦，你被那个丢冠军哦，是绝对没问题啊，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好，因为这个地方你可以花3000块钱买6000经验值。那买这个经验值是做什么呢？其实我觉得啦，当然你要说最后充点也是一样，但是如果说真的要花钱买经验值的话，前期才是最重要的。因为那个前期你如果说经验值一口气买3000块的话，立刻买了6000经验值的话，哦，一下子就冲到了60级。所以说呢，你在刚开场的时候，你就可以马上有这个，三队的小队，是差非常非常多哈。可是你一开始有三队小队的话，对啦，是差很多啦。可是那个行动力的话，体力也有可能会不足哈。但是我觉得，不知道这个氪金大佬的想法是很难猜测的哈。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我的这个队伍。我的主队是在3队嘛，对不对？那我们切换一下3队，它在什么地方？好，那看来呢，我们就点一下这个地块吧。目前这个很像这个牧草地的这个地块，应该是等级5的吧？那等级6的雪山的地块，我应该都打完了哈。这个是打一块经验值是60点，所以呢，我现在我要先把这个经验值55的地全部都打掉。
所以就最后面的时间，我觉得有一点点无趣哦，因为你就是这样子，花三队啊，切换队伍啊，然后打18场战斗后，因为一队有6次行动力嘛，然后6×3就是18场，那就希望说之后有那种，一键扫荡的这个功能哦，这样可能会快一点。那今天这样子打完18场之后呢，还要再打荒漠比武会后打6场，所以大概每天的工作是这个样子。好，有没有获得经验值55？然后这边大概走完了，那再从这边走哈，这样子不会跳太远。好，所以说影片大概就这个样子哈。那等一下呢，我就把这个打的记录，我们用这个怎么讲呢？缩时哦，让影片加速，看看做了哪些无聊的事情。所以就先这个样子哈，影片先这样子，然后我等一下我们用加速的方式把影片给带过去哦。好，那这样子呢，3个小队呢18次都打完了，然后领一下奖励。OK， 那这边就是无限每500经验值就这样子一直涨下去齁。好，那就没有什么特别事啦，今天远征巡逻也已经开始巡逻了。好，那影片就到这边咯，谢谢大家观看，我是阿天，我们下次见，拜拜。